20号，林熙蕾晒出与林心如及郭台铭的太太曾馨莹的合照，照片中三人戴着同款的帽子亲密搂肩，尽显闺蜜情深。在随后晒出的视频中，林心如扎起了马尾，双手比耶，嘟着嘴，十分可爱，脸蛋也红红的。霍建华则穿着一件灰色高领衫，戴着棒球帽坐在角落，抿嘴微笑，也对着镜头比 V， 看起来心情十分不错的样子。据悉，林心如和霍建华于2016年7月31号在巴厘岛举行婚礼，2017年1月生下女儿小海豚，一家三口十分幸福。萌瓜新闻祝林心如和霍建华永远甜蜜快乐。报道。